爱锅多功能，任意切换模式，一锅制作炒饭和焗饭。安装大齿轮和搅拌桨，自动炒功能，420华氏度7分钟。450克隔夜饭加1个鸡蛋，搅拌均匀。预热结束后，倒入1.5汤匙油，加入米饭、鸡蛋混合物，撒上葱花和盐，自动炒，轻松省力。如果想加入虾仁、青豆、玉米粒或是香肠，在剩余3分钟左右加入。自动翻炒，透明可视，速度快，温度高，操作更有灵活性。爱锅多功能，任意切换，轻松制作焗饭。撒上芝士碎，取下大齿轮，顶部加热功能，355华氏度10分钟。顶部加热，透明可视。当芝士呈现金黄色时，停止烹饪。